大家好，相信大家对末日题材的电影应该都不陌生。在末日的世界里，冒险、猎杀魔物，只为了能够生存下来。现在有了 AI 的帮助，一个人一台电脑就能制作出一部非常好的末日题材的电影。我们马上来看一下成果。好，各位可以看到，整个电影的效果非常的写实，跟我们在电影院里面看到的末日题材的大片一模一样啊。那究竟要怎么做呢？我现在带各位来实操一遍。首先，我们进入 Gemini， 给它一段提示词，比如说你是知名的末日电影编剧，写出提示词用于生成末日生存的短影片。用中文的自然语言书写那你这边可以去描述一下你设定的角色的一些特征那需要有哪些的场景的部分。那这个提示词要去分段依照剧情个别的书写，让我可以复制贴上来生成影片。那这个时候整个提示词就帮你书写出来了它还分段，第一段、第二段，一直到最后。那我们就把这个提示词复制下来。那进到这个 Gemini 最新的 VEO 3.1 的影片生成模型我们在 Google 里面搜寻 VEO 3.1 就可以搜寻到第一个。那这个它有一些免费试用的这个版本，点选那这边就选择文字转影片，那把刚才那个提示词的部分把它贴上来按一下创建，那没有多久，整个影片就会生成出来。那这个时候，你再挑选你适合的片段来做剪辑我们可以看到生成出来很多的片段，这个是根据刚才的提示词所生成出来的片段那我们现在就挑选适合的片段，那进到影片编辑的这个程式里面去做简单的编辑，把它的顺序前后的一些场景的顺序把它连接起来，那可能加一些特效，包括像字幕的部分还有一些转场的部分，都依序的把它做出来。这个编辑是很简单的就是把影片放进来，把它的顺序排列出来，那再加一点基本的转场跟文字的说明就可以了那各位可以看一下这种画质它整个人物的
质感皮肤的质感各方面，这个已经不是动画，这个完全就是非常好的电影摄影机拍摄出来的这种效果。看这一张也是整个质感也是非常的好好，现在有 AI 的帮助，我们一个人一台电脑也可以制作出一部末日题材的电影。那这个过程刚才有带各位演练了一遍非常简单不难。那各位有兴趣可以在家里自己尝试一下不管是自己娱乐休闲，或是可以教导孩子们去做他心目中想要的这个电影的部分现在都可以透过 AI 的技术来完成以上就是这一期片的分享。如果你想知道生成式 AI 在大尺度规划建筑室内景观的设计实务应用，以怎么帮你省下一大笔的人事费、外包费，少花就是多赚。如果你想知道生成式 AI 在大尺度规划建筑室内景观的设计业务上怎么快速提案，让签单成功率爆发。如果你是设计公司老板、主管、设计师，或者你是设计科系的学生，想知道生成式 AI 在设计全流程怎么帮你节省大量的人力、时间和金钱。如果你是一般民众，想知道生成式 AI 在生活中能够帮你解决什么设计相关的问题，有任何想法、心得或问题，都欢迎留言或与我联系，我们一起讨论分享。